现在是各位讲师、各位坛子、各位先贤，大家好。学三道天师德、老千千大德，以及感谢呢各位先贤给慧学机会学讲。我们今天开始啊，就是要讲这个《道德经》哦。我们六祖坛经呢，在上个礼拜已经这个讲完了。那我们呢，已经把整个讲完了以后啊，又寄很多DVD、CD， 还有 MP3 呢，已经也做好了。那先我们有寄200套，是准备呢给崔老禅师送给外国道亲啊。那我们再慢1个礼拜，下个礼拜。再拿，假如说有 MP3 机器的话，就可以拿 MP3。它4片，现在把它缩成4片。之前已经有做10片了本来在做出来是第5片，可是我们把它调整了以后啊，就是浓缩成4片，一片等于 CD 22片。所以拿4片呢，就等于拿80几片了。那个假如说有那个 MP3 机器的话，就可以拿回去听，那个很理想。然后我们呢就鼓励就是当传家宝，假如说要想修道、想成佛、想了解真理是等于整套六祖坛经从头到尾，还有在那个时期一些禅宗。那个修持方法我们也都有讲，所以鼓励各位拿，自己收藏或是送给亲朋好友，都很好，蛮多了，那个我们后面已经蛮多。看我们这边这个意愿高的话，我们一直做下来。假如说我们放着都不拿的话，我们就不做，修容也嫩。各位先贤，那个手上有本那个佛学学的讲义那个老子大德经，那个是在5年前，在5年前的时候那个时候开始讲也没有讲义那佛学就想说把所有一些各家注解都拿来翻一翻看一看，然后因为假如说是按照讲义来讲的话，那是最理想，因为慢慢那个是慢慢想，慢慢去集思广益会比较圆满。可是呢，一般我们都不喜欢这个看讲的人就按照那个书来讲，按照讲义讲的话大家会想说，那我带回去看就好了，不用在那么老远的地方跑到这边来听。所以呢就不用讲一讲。可是各位要了解的更透彻的话就是把那个讲义稍微做个参考，所以就带回去放在家里，不用再带来了啦。这个我们这边是比较节俭啦，说家里已经有就不用再拿。可是后学都是鼓励都拿。为什么？亲朋好友来了我们可以送给他了。假如说只有1本的话各位先贤要不要送？那很为难的送出去就没去嘞自己要看的没没送出去好像又情上说不过去所以那是两难所以有多的话多多益善。就是推广真理我们就是要了解到当我们想看的时候没有资料是会那个很遗憾的啦。那想看又有这个资料可以看那就会很这个很愉悦很快乐所以或许就鼓励大家都拿回去那我们这边呢，旁边也还有，那准备再印200本，所以都不会缺啦，不会缺那个讲义资料不会缺。各位之前有看过《道德经》吗？
有，那还不错嘞。哦，我们都有事先这个研究过。哦，这个我们了解说，那个老子呢，是生在西元前571年，西元前571，然后再加2010，这样就是他呢到现在的年岁。然后孔老夫子是出生在西元前551年，到今年刚好2560，孔老夫子到现在2560。然后释迦牟尼佛生在西元前544年，比孔老夫子晚7年。那孔老夫子比老子又晚20年，差20年所以我们稍微了解他们的背景。那老子在差六祖有1200年，所以1200年以后六祖才出生了。所以我们了解说那个时间真的差得蛮长有1200年。那可以说我们这个中华文化得天独厚了，那个历代这一些圣贤都把那个重要的都留存下来，尤其这个老子是最早。然后我们有看那个感应篇各位有看过感应篇吗？也是有都还很不错。那个老子就讲说，你这个祸福无门为人自招。所以我们要了解这个祸福都没有门我们自己招来的，自己自作呢，然后自受。所以我们要了解说，这个善恶的因果都是定理。那呢讲很重要的就是世道呢则进，归道而退。这2句话对我们来说非常重要。符合真理的，跟真理相合世道则进，我们就努力去行持。那非道呢则退假如说跟真理不相合，不管是什么人说了，我们都不要听。跟真理不相应的话，我们呢就不要去做。那我们呢这个了解说呢，这个老子这个在周灵王的时候曾经呢当个首长史，首长史呢就等于现在的国家图书馆的馆长，就是在管那个图书馆。所以他看的就等于所有的那个著作都送到那个图书馆去他呢能够看到很多的各个的思想，那个不一样的那一些思想，他都能够看到，能够研究。然后到呢这个看到整个这个社会不很理想的时候他就想退隐。那么退隐呢，这个西吃函谷关的时候被那个官令允许留下来，然后作书，就是道德5000年，我们才有这个道德5000年才可以研究那个来源就是这样来的。那现在呢，那个考古学家也把那个那个道德5000年也挖出来了，就是古时候流传下来的，确实有这个道德5000年。那我们一般呢就是从这个道德5000年来探讨老子的思想。那老子呢，他非常崇尚那个无为，就是发挥我们淳朴的本性，他不崇尚有为不像呢那个孔老夫子就是要把整个大道在我们日常生活之中呈现。老子呢，他是超俗，超过凡俗，凡尘的一切这个众生能不能够做到呢？他倒比较呢没有那么这个考虑在内，只把那个原理讲出来。那孔老夫子是希望我们在日常生活之中都能够把那个大道能够呢
融入我们日常的生活。所以我们现在是儒家应运我们念的书都是儒家的这一些这个观点。可是我们现在念是一回事，做又是另外一回事了。那我们稍微了解一下说，现在儒家应运那我们应该从儒家的那一些那个观点里面我们怎么样来融入生活？就是大学的那个三纲领8条目，各位知道吗？会不会？三纲领是什么？对，就是明德、亲民、止于至善。所以我们要了解那个明德就是我们不生不灭的那个真心佛性。然后亲民呢，就是把它整个呈现就是呢整个佛性的功能作用都把它呢呈现出来。然后呢，止于至善，就到达最完美的那个境界。所以它的那个8条目我们了解说，真正的我们要怎么样来做就在8条目里面。我们呢从那个后面第一个呢就是格物格物致知然后诚意正心修身齐家治国平天下，对不对？那个格物就是我们要做的那个实际在生活之中。我们在生活之中呢，就是能够格持物欲，我们心中就是清清净净，心中不要有事，心中不要有物，就是格物。所以这个格物是最重要的。只要我们格物把物全部都格了心就清净，然后心清净就回到我们佛性回来所以那个格物然后就致知，就使我们的良知良能整个呈现。所以那个致知不是我们落入后天身体去学的，而是从我们佛性发挥在格物以后它就会呈现致知，让我们知道呢真理都会感到心安格物致知。然后呢知道已经呢是真理了，我们就会意就非常的诚跟天地一样。然后诚意以后心就正，心正以后身就修，身修以后家就齐，家齐以后国就治，国治以后天下太平很理想的啦按照儒家的这个过程来讲的话，只要我们能够格物就致知，那个知就绝对是正知正见致知以后我们的意就很诚就天地之间整个那个诚都呈现出来诚意了以后心就正没有偏也没有邪心一正了以后身就修修身这是很重要的啦所以我们修身呢就是要从格物着手身修了以后家就齐家人都看到了我们在行持非常的正确家齐呢这国治就平天下。这个儒家思想它也是蛮重要了让我们能够很快的进入状况在日常生活之中呢就可以把整个很理想的状态都表现出来这个呢是儒家思想。那我们今天呢是要开始研究那个《道德经》那我们了解这个老子所讲的那个道因为它是非常的那个超然非常的高所以我们在这个讲解之前呢稍微有一点这个了解各位以前呢研究《道德经》的时候是怎么样入手的？是看注解还是看原文？看原文
看原文要了解说比较理想，因为有注解了以后啊，很容易会被注解把我们牵引了，给咱看。然后我们看原文我们会先自己去思索那个老子他讲出来的原来的意思先思索以后，然后我们呢再来看注解。因为或许这个前不久啊到书店去买那个老子的书啊，可是竟然会看不下去啊。因为他已经呢在写下来的时候啊就已经跟老子的那个原来的意思已经不一样了所以那看不落去的。各位有这种情形吗？没有啊没有那倒好了。为什么？没有那个成见，自己都没有成见，就不会说看不下去了。那因为或许有成见的，所以就看不下去。或许在想说我们真的是要应无所住啊，而生其心还真的还不容易嘞。都会有自己的一些见解这个搁着。不过呢，我们就是要了解到，我们都有一种择善固执选择那个善那固执呢在善这个方面择善固执，然后呢这个相对下来就会嫉恶如仇，对不对？不同意啊。所以或许是发现了自己有那一种倾向会择善固执，又会嫉恶如仇所以这个也是要改因为这样的话会有分别心，很大的分别心。那众生呢都是很可怜他为什么会恶？就是因为他不了解不知道真理才会呈现不好的一面。那我们是应该要去救他不应该呢落井下石，对不对？可是在我们遇到真正现象的时候，各位贤贤容不容易去做？真的很不容易要先降服自己的内心内心先降服了以后然后才思索是用什么方法来这个救度他，帮助他。那我们众生就是要了解到，一定要自助才会人助，才会天助。咱自己得爱自强不息咱别再懈怠。我们只要一懈怠了以后什么人都救不了所以自己呢就是要精进的要努力那我们呢就直接契入本文那个道可道非常道第一个那个道就是道的本体道我们呢就是可以拿那个小本的来看就比较容易这个找到那个标题道可道非常道。各位手上都有吗？都看到了吗？看到第一个道就是讲道的本体。道的本体就是不能用我们的这个头脑来这个思索，不能用我们嘴巴来议论所以很超越超越所有的现象，超越所有凡尘的事情所以道是一个呢很不容易解说。那可道第二个道那个可道就是可以讲可以说出来的可以说。那可以说的话就不是常道，
可以说就是会变化，所以道可道啊，非常道，这样了解意思吗？这个大概1/10吧9%都不相应，可以讲的、可以说的，都一定会变化。怎么说呢？都随我们人在说。可以说的就不是道的本来了，就不是它的本体了。所以我们要了解那个道的本体是很难去说，很难讲的。老子也不能说这个不能讲就不讲，他是把它点出来，点出来以后呢，让我们去领悟体会，领悟体会啊，那个才是重要。所以他把那个另外一面啊，就是可道、非常道把它讲出来。那常道的就不可道，就是不能讲。那个真正的道体啊，就是不能讲。一落入可以讲的，那已经呢，就是不是道的本体了。是呢，已经是它的作用，道的作用。所以我们了解在这个所有修正者呢，也都讲，我们佛老师也讲说道本无言非言不显。假如说没有用语言的话，这个道没有办法显现出来。然后呢，言无以达，言呢讲得不明的话，道没有办法呈现了。言有不达，道无以明。我们佛老师呢就有这样讲过。所以讲的时候就是要能够把整个轮廓呈现，让我们都能够体会，能够呢知道，能够确实进入，那个才是我们呢这个追求的正确的方向。那释迦牟尼佛也有讲说道本无言，道也没有语言，就是不可以道，不可道不可说。可是呢也是一样道一定也要借着语言来说了。因言而入道本无言，非言不显。然后因言而入，因为我们讲的，然后可以进入，非即是言，不是呢，是一些说的语言。所以说的语言呢，它是相，是文字相，语言相，都是形象。然后呢，我们都不住相，然后就可以进入呢到我们那个不可以讲的那个道的本体。那我们了解这个道的本体也就是我们不生不灭的那个真心佛性。所以我们有研究过这个六祖坛经呢，再来研究道德经的话，它有互相融通的地方就很容易领悟。容易领悟的话，我们容易进入状况。一进入状况了以后对我们帮助就很大。所以呢，这个道可道就非常道，这样了解吗？这个不回应是不了解呢，还是不苟同？那接下来的那个名可名非常名。那个名我们要了解这个道本无名，道没有名称那个道是勉强而说的。所以我们了解这个老也一直讲说这个勉强来讲叫做道。用道来比喻我们不生不灭那个真心佛性本体。可是我们知道那个道的那个写的方法，我们中国的文字真的是含义很深这个道开始不是有2点嘛2撇，那个就是一阴一阳那2点就是一阴一阳，然后一横一阳那个一就是呢道德那个代表字。我们要了解说知得一万事毕，有听过吗？有。知道这个一万事万物都毕业了。一呢就是道了，
一阴一阳，然后呢就是一，然后在自己的身上，底下就是一个自己，自己的身上加起来一阴一阳在一横，在一个自己，就是一个手，手的是头啦，就是最重要的一件事，最重要的。那我们最重要的就是我们自己，我们的头是最重要，然后呢再加一个走马边，最重要的是要去实行实践，这个道的那个文字那个学法就已经把这个整个都呈现出来，就一阴一阳，然后呢失得一阳万事毕，在自己身上就是呢像我们的头一样最重要的一件事，然后一定呢要实现，要去做，要实行在日常生活之中，这个呢就是道，所以我们要了解说名和名那个名无名之名呢，就是我们的那个不生不灭佛性本体，它没有名称啦，有名称可以名了，那个就非常名，就不是永远不在的名称。所以我们知道呢，凡尘的万象万事都有一个名称，都有名，可是呢都是变化，在我们本身来讲，我们现在的名字各位浅显，我们前一生是这个名字吗？不是。下一生是这个名字吗？不是。所以这一生的名字就是暂时给我们这一生用的，那个可名就非常名，不是常名，不是永远都这个名，所以我们了解那个道的本身并不能够用这个文字来讲，这样了解意思吗？又把那个反面那个很殊胜的那一面又表现出来，所以老子说名可名呢非常名，无名天地之始，无这个无叫无极，无就是没有啦，没有到极点就生有，对不对？无极然后生太极，太极呢生两仪，两仪生四象，生八卦，相中相凑8864，整个天地形成，天地数。那我们了解这个无，天地的开始是无没有，所以无叫做呢天地之始，天地的开始什么都没有，所以我们在这个六祖坛的时候有讲过，说天地之所以会有，就是因为我们一念妄动，我们一念妄动就是起心动念，然后才形成天地，才有天地然后说我们不一念妄动的话，就没有天地，整个天地在我们如来藏，在性分之中，有没有印象？比较朦胧的好像很久以前的事了，所以我们了解说我们在这个正位就是在佛位的时候起心动念，起心动念就是已经业力业因形成，然后呢就这个转念了，就现象了。那现象以后那个还是一念无明生三系那个还在原始状态，在无的当中，全部都没有。然后呢，因为有一念妄动的那个因素在，所以才形成我们天地开始。天地一开始了以后有天地了，然后呢就有万物，有万物以后就有众生，有众生以后就有业果，就是我们造了业要接受果报，就是这样世界众生跟业果三个就绵延不绝，就一直连续因为我们落入凡尘虽然是只有一念妄动，
可是我们到凡尘来啊，各位浅显，这个是不是只有一念妄动？是不是已经妄念了10000的念？不止还不止10000念。本来是只有切大概这个不多啦，大概签这个凡尘大概1毛钱而已啦。我们是想来还啦，还清了以后啊，没有业障，就又恢复本位了。可是我们到凡尘来这个是有还1块钱，1毛钱有还啦。可是后来这个为了生活啊，我们就越欠就越多了。每一次啊，这个还一点点欠了很多，还一点点欠了很多，就这样欠到后来都不知道是已经欠了多少。各位浅显，我们现在啊，在我们性分之中，我们到底有多少业力？已经没办法去了解了，对不对？那我们可以在生活之中体会。假如说呢，我们这个业力啊是不多或者是没有，那我们每天的生活啊都是快乐的，如在天堂一样非常快乐，都没有那个苦的那个果报会找上我们身体来。那假如说我们遇到我们的遭遇啊是很坎坷是要劳劳碌碌是呢很多事情，那就是我们造了蛮多的业了，它已经呈现了在我们眼前。各位浅显，呈现在我们眼前的业啊多不多？这个真的是要考虑考虑它到底是多少因为都还不很了解，你是到底偌济，我是做偌济业都还不很清醒的时候了。所以我们要知道在凡尘我们呢是因因果果，果果因因啊。我们在接受果报的当下，我们又是在造业所以这样就没完没了了。我们要了解到，一定呢遭遇啊一定有因，我们的遭遇啊那个是果报，那果报一定有因啊，那我们就是要去去推测那个原因，说我为什么会遭受这样的果报为什么会有一定的有原因在那我们把原因找出来，找出原因以后我们把它呢消除，就是让原因消失掉各位浅显，我们造业的最大原因是什么？不是我们一直在讲吗？起心动念是念头，我们的念头就是业所以我们在日常生活里面要训练训练自己就是不起心动念，会不会？很不容易因为起心动念太容易了很快不管是眼睛看到、耳朵听到鼻子闻到那个心念马上就起很快就起念了所以念就是业，各位要把它记得牢牢的，念就是业念头就是业念头愈多业愈多，没有念了就没有业无业就免受苦所以我们了解本来我们都是用先仙但是咱都用不掉这个上天要给我们很空闲的过生活，可是我们好像都不愿意。各位愿不愿意那个很空闲的生活就是不要起心动念我们都在那个觉在我们觉性之中所以这样的话呢，我们就是了解到那个无是天地的开始全部都没有，
全部都没有啊，那我们要回到原来，全部都没有，什么都没有，也是一样，要从没有念头着手，全部念头都没有，才可以回到本位啊。我们都是佛，一回到佛的本位啊，我们的生活啊，我们的那个整个就很不一样的，因为我们现在只有南赡部洲呢可以住嘛，那个北济泸州、东胜神州、西牛贺州，咱拢无法度去。然后呢，这个西方极乐世界、东方琉璃世界、南方呢宝方世界，我们也都没有去啊，对不对？不知道那边的情形。我们回归本位了以后，都可以，只要我们想到哪里就可以到哪里，到无量的佛世界。那个啊，那个身啊都非常的高啊。我们以现在娑婆世界的身体啊来看那个啊，那个东方琉璃世界啊，那个身体啊，我们会这个吓死，因为太高了。我们会讲说，那比德哥还广。各位有看过的哥吗？就是我们晒衣服的那个那个竹竿啊，它是非常的那个高，因为整个那个环境啊都是那个样子，所以我们不可想象。那我们住的这个地球啊，在宇宙之间啊，是一个非常小的行星一粒细细啊。地球啊，那我们就已经觉得很宽广很大了，那进入那个佛世界，进入宇宙的这一些这个虚空里面我们会了解说，原来竟然是无量无边，佛世界无量无边，那我们呢就是要使我们心胸开阔宽广，这样的话我们就不会斤斤计较，我们呢一般都会那个心胸呢太这个狭隘，所以呢我们了解说，天地的开始是从无没有，没有的时候我们勤动念，然后才形成有天地。那这个天地我们也了解说，一直是在循环往复，一直呢在这个轮转之中。一元有12会一会有10800年，各位都知道嘛129600年就是一个元会那这个元会一过去又有下一个元会，那我们前面也很多元会后面也有很多元会，所以没有止境，没有停止的时阵，所以无量无边所以我们现在来推测说，弥勒祖什么时候下生？不是有钱人说56亿万年嘛，对不对？那时候我们人的寿命是84000岁因为那个《阿含经》呢有记载说，弥勒祖师下生的时候我们这个众生的寿命是84000岁。各位浅显，84000岁是什么情形？我们现在才100岁，所以在84000岁里面这个一撇都没有，那我们各位浅显，假如说现在的寿命是84000岁的时候，我们的思想是怎么？都不可想象的，对不对？所以《阿含经》呢就记载说，那个时候因为人类最善良，都已经呢把整个我们那个佛性呈现，所以有84000岁的寿命。那我们现在因为人心有的很坏，所以越来就越少，甚至呢会到往后我们人类的寿命只有10岁了，可以想象吗？10岁那样嘞，
才准备出世，才要来到凡世间吼，搬烂尔吼，都死啊！哦，因为众生的心就是太恶，太恶呢，地生长的东西都有毒，虽然也可以养生，可是吃进去也会害身，所以寿命都不长。女孩子竟然出生5个月就嫁人了，5个月就嫁人。那我们84000岁的时候那个女孩子500岁才出嫁。那我们现在想说，500岁才出嫁，不是老姑婆嘛？都是不可想象的。我们了解说，我们不知的那些天地是很多那我们呢，因为落入凡尘的时间太短，我们用追求呢不一样的那个目标，没有朝着我们不生不灭佛性来追求，所以就越偏离偏离这个正道，所以我们也认为这个生生死死就是很正常的那个现象。因为呢都会认为是很正常的现象，所以不追求这个根源本来，越不追求本来根源，我们就越偏离正道，所作所为就越不符合真理，所以我们了解说老子在讲说无叫做天地的开始，天地的开始是什么都没有那我们要了解我们的佛性也是这样，我们佛性就是像虚空一样，虚空无相不拒绝诸相发挥，虚空没有形象可是什么形象要在虚空呈现虚空都不会拒绝。那我们要了解我们佛性也是没有形象，可是呢所有的万象万事都从佛性呈现，佛性也不会拒绝。佛性会不会拒绝？都不会拒绝都让它呈现。可是我们现在就会变成认为说万象万事的呈现跟我佛性没有关系都会这样认为那我们了解说在真理里面不是这样都是我们如来藏，都是我们的佛性所以呢整个无那个天地都还没有天地都在我们的性门之中所以那个无叫做呢天地的开始，然后有叫做万物的母亲，有了所以我们要知道说有了就像我们起心动念有了各位浅显，起心动念看得到吗？自己知道吗？自己知道对不对？所以自己知道有就是已经有了，有念有那个有就是万物的母亲，万物就是从有来没有是天地的开始，有呢就已经呢会衍生一切问题，一切事都从有产生出来所以我们了解那个有叫做呢万物之母所以底下呢所以那个故就是所以常无那个常住的无我们呢要来观其妙。无就是呢关照我们呢不生不灭那个佛性本体没有，我们要关照佛性本体的妙常无是常住的无来观呢这个妙，然后呢常有常住的有这个常住的有就是我们佛性本体的功能作用，它是常有的，功能作用是常在的，永远都在所以常有。然后呢欲以观其巧巧呢就是巧就是刚好那个巧妙所以我们了解呢常有的时候我们要来观其那个刚好的那个地方，这个呢比较
这个声色了，我们就是了解到老祖在这个第1章开始呢观妙章呢就告诉我们说我们佛性本体非常的奥妙奥妙到我们不知不觉都不知道它的那个整个轮廓跟整个功能作用全部呢都是没有去探讨去了解所以呢这个老祖就跟我们讲说呢，这个常无来观妙，常有呢来观了。那么此两者这两者呢就是有跟无这个常有跟常无这个两者同出它是同一个地方同一个根源出来我们佛性本体没有形象，可是我们就是能够了了分明没有形象就是无，了了分明就是有这个无跟有它是同时出来同出，那同出呢而异名就是名不一样没有形象不能说有，已经有体悟不能说没有所以一定呢名称呢不同可是这个呢常无跟常有它是同时出来的同出然后而异名，然后同谓之玄就是呢无也很玄有也很玄，都是很玄妙所以我们要了解说这个第1章呢它是很高的一个程度它把那个我们那个佛性本体就是那个常住的无跟常住的有全部呢都把它描绘都呢不是呢一边的，我们落入一边的那个不是它是有跟无合在一起有这个有切实的那个佛性本体在有，可是没有形象无所以有跟无它同时存在同时出来可是出来以后名称不同，这样了解意思吗？会感到很深吗？是要我们来知道我们那个佛性的整个那个轮廓，以及呢整个天地宇宙万象来源它的本源根源我们呢都是要了解就是常无跟常有合在一起这个常有常无就是我们那个呢不生不灭的佛性本体。因为我们讲佛性本体对我们来讲比较亲切那我们讲说是天地的万象天地万事好像会觉得说跟我没关系感觉上会这样觉得说比较离我远一点。那其实我们要了解到它是呢同时存在同一个同一个体，然后呢讲不同的角度而已所以呢我们了解说这个同持异名同谓之玄一样呢有也玄无呢也玄，玄之又玄众妙之门，所有的奥妙都是从常有跟常无这样出来的众妙之门所以我们呢就是要进入众妙之门它出来我们呢进去我们进去这个众妙之门各位有一点印象了吗？有这个众妙之门有没有一点印象？这个有跟无在凡尘是很明显有形有相跟没有形象我们身上呢就可以体会佛性本体没有形象我们身体有形象它呢现在无跟有合在一起让我们在凡尘生活。那我们在凡尘生活的时候是谁在做这个当家主张？
谁在当家？我们在凡尘的生活啊，是谁在当家？谁在发号施令？很有意思哈、我们了解说呢，那个常无跟常有既然就是我们整个的本体了。那我们现在呢，呈现在凡尘，已经从众妙之门出来以后啊，我们有没有让这个呈现呢众妙的那一个那个主宰者啊来当家？我们都会被这个凡尘的景象这个吸引，然后呢，我们的那个感官啊有的感官呢，跟这个凡尘的景象啊就已经汇合，然后汇合了以后啊各位先生是不是产生很多的我们那个处理的方式？因为我们在阐释的时候啊，并没有固定说它会变成什么样，只是说那个原理状态原来是这个样子的。那我们怎么样去应对？怎么样来处理？怎么样来应用会比较理想？所以呢，讲那个根源从根源，然后出来了以后。我们有万象万事，在我们周遭围绕。那我们在处理万象万事的时候啊，是不是要有这个主宰者？要不要有？一定呢要有一个主宰者。那我们就是要了解，我们现在的主宰者已经呢怎么样？就是已经不是从那个常有常无啊，那个同出，不是这样。不是呢。它来主宰，而是呢变成了我们有那个常无就不管它了，就已经进入常有，常有以后啊，在身上呈现的又是我们的那个感官，就是眼耳鼻舌身意啊，然后我们呢就是加强眼耳鼻舌身意的它的那个前病。我们都把它加强，所以啊，我们在生活之中呢，都已经呢，没有按照那个真理的那个方式来处理生活，所以我们就会在这一种不符合真理的状态之下，已经偏离正道，偏离正道以后啊，自然所有一切都形成我们的业因。业造业那个原因已经呈现。那造业的原因呈现我们就要接受果报。当我们呢去接受果报的当下，我们又迷惑，迷惑的时候啊，各位浅显，我们迷惑的时候，在接下来的行为会不会影响？一定就不理想了，就会越来越偏了。所以我们是要了解，我们从那个同出有跟无啊，常无常有，那个同出由他呢来主宰来当家。所以呢，或者就讲说呢我们鼓励我们的佛性主人出来当家，不要让我们的六根呢当家。因为六根当家呢都会不知不觉造业，造了业就要受苦，受了苦迷惑，迷惑呢又造业，就这样没完没了。那我们越受苦就会越严重。那假如说我们了解了从根源着手，是从常有常无的本体，然后来主宰，
这个时候啊，跟真理跟道啊相符合。它整个都相符合的时候啊，各位学姐会不会造业？不会。绝对就不会造业啊。它所谓不会造业啊，就跟我们那个在本位时候啊，那个状态啊是一样。所以虽然呢，我们是这个一念妄动啊，才落入凡。可是呢，我们啊，在这个落入凡尘的当下，我们又马上回到本体。他回到本体的时候啊，守住本体，常无跟常有在一起。没有另外啊被造化引诱，没有造化引诱啊，我们没有起心。动念，又回到本体回来了。所以啊，我们虽然说已经有三河大地，已经有我们身体，可是呢，毕竟呢还在真体之中。就整个全部呈现。的啊，都是我们最理想的状态。就是呢，那个住在佛的本位。这样各位前人听得懂吗？是比较有一点比较讲的。原理啦，原始状态啊，就是我们怎么样落入凡尘，在凡尘我们怎么样生活，怎么样呢可以回到我们这个原来来的地方，